把自己变成一朵夏花。等光阴掠过心底的涟漪，蝶起又下落，此刻花的娇媚，我的温柔，似一枚种子播撒了尘土，而我只盼情缘等温情的风来，连同花的清香一并带走。人生中有些人注定是生命中的过客，有些事常常让我们很无奈。别等不该等的人，别伤不该伤的心。孤独不一定不快乐，得到不一定能长久，失去不一定不再拥有。时光如一朵花开的季节深处，风过眉间，卸下淡淡的时绪，清风明月，化作轻音，幽梦一场。我还停留在等你的季节。人生淡如花，自然一路芬芳。花红不为争，春春自艳；花开不为已，蝶蝶自来。花儿的岁月，默默的生长，静静的开放，优雅的生活。不求大红大紫，只愿春来自地开，春归渐入尘。一生美丽过，便是不枉。蝶来蝶去蝶随意，静守一方天空，安度一春岁月，无异于得，自然无所谓失。人生的美丽不在于争，而在于守。爱的时候让它自由，不爱的时候让爱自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